中的滚滚水流让这条巷弄像是河水一般，一路看过去，路边停的脚踏车都成了泡水的支架，整排盆栽都快被淹没，就连机车底盘也快要沦陷。 水淹过整个脚踝，民众要过河还得换上凉鞋，否则寸步难行。就连一旁的店家也遭殃，赶紧用塑胶布盖上，就怕商品全泡汤。下午1点多，这场大雨来得又快又急，中和市区的冥想街被这场雨冲刷成河流，邻近的永和地区也被大雨轰炸成蓄水池，经过车辆被淹过1个轮胎高，难以行驶，店家只好纷纷歇业。这场突如其来的大雨让民众措手不及。三立新闻综合报道。